我知道树背后有个男人在偷看我擦身体，但我不介意，因为你曾经是我的青梅竹马，也是我非嫁不可的情人。可是10年后，你成了村长都要敬酒的大学生，我却成为在村里背猪草的跛脚村妇。你的出现重新点燃我内心的期望，不禁让我想起跟你无话不谈的日子。那时我17岁，是村里最漂亮的姑娘，能歌善舞，活泼开朗，更是所有男人抢破脑袋都要争夺的对象。我却整天跟平凡的你混在一起，不是因为喜欢，而是纯粹的把你当作挡箭牌。你也不生气，因为咱俩从小一起长大，早就是无话不谈的青梅竹马。但我的第六感告诉我，你对我的情感似乎超出了友谊。我不敢肯定村里的日子很枯燥，但这天却异常热闹，是省城里的剧团到乡下巡演。团里有一个练习双锤的武生，他俊朗的外貌是我在村里不曾见过的。从他出现开始，我的眼睛就一直粘在他的身上，没移开过。我不惜让你帮我请假，不上课也要多看他一眼。这是我第一次喜欢上男人，于是我耍心机，故意偷走家里的红豆送给剧团，只为能跟他说2句。渐渐的，我跟他越聊越近，跟他相处久了，我渐渐跟中毒一般，每时每刻都想着他。剧团演出时，我不满足在台下远远观望，我偷偷绕过人群，在后台的窗口透过百叶帘，静静地欣赏让人着迷的脸庞。我的真诚打动了他，我们在金色的麦田约定厮守一生。此刻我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村里很无聊，我们的约会地点变成了剧团化妆台，他用熟练的胭脂晕染在手上，眼影刷轻轻划过我的眼皮，小心翼翼的模样像是怕弄坏宝贝一般。化完妆后，他说我的条件是他见过最好的，待在村子太可惜了，还说让团长回省城的时候一定带上我。此时我出去闯荡的心情达到巅峰。第二天我到剧团，发现所有的东西都在往外搬，我心里感到不安，我眼睛四处搜寻，心急如焚在找小武生。说好的长相厮守呢？我们四目相对，没有说任何话。他送了我一面镜子，承诺以后回来接我的。白月光的承诺值千金，可是省城的人能看得上我这个村姑娘吗？他离开后，我的心就空缺了一块。我常常看着镜子发呆，想念他。一旁的村妇都在蛐蛐儿，省城的人怎么看得起咱们乡下人？早就把我给忘了，就连你也觉得他不会再回来了。可我心中的执念促使我反驳你。会，他亲口跟我说的，他一定会来接我的。他骗你的。不会。你别傻，他能看得上咱们？这天你急匆匆的来找我，说剧团招生的来了，我期待的跑了过去。我在窗口看了一眼，扭头就走了，因为这是县里的剧团，不是省里，去了也见不到他。你心疼我，整天闷闷不乐，就送了我一样东西，是你专门拜托别人从城里带回来的红头纱。我兴奋地戴上头纱，看着你的脸幻想，这头纱是小武生给我戴的，我可高兴了。不久后村里有人结婚，我们去凑热闹，唢呐吹得震天响，红盖头下的新娘在笑，可那嘴角像是被人硬扯上去的。我摸着袖子里的小镜子，反复摩挲镜面上那道裂痕。他说会来接我，可眼前这场婚事才是村里姑娘该有的命。那新娘袖口的补丁，新郎磨破的鞋跟，都在告诉我，嫁了人，这辈子就定死在这片土里了。小武生的事在我心里种了根，越长越疯。你却给我浇了一盆冷水。你别等他了，他早把咱们给忘了。他说过，他永远也忘不了我。那他为什么不来？他今年不来，明年来，明年不来，后年来。他要是来接我，我就嫁给他。你别做美梦了，你就是倒切上200斤猪肉，人家也不会要你。不就是骑你一下吗？有什么了不起？我也会，我也愿意。你干嘛非等着他呀？那他也不来，你怎么办？他要是不来，我就嫁给你。听者无心，说者有意。我开始接受了这个事实，紧接着你跟我表白了。我喜欢你，我会对你好，我不会说话不算话的。我轻轻地依靠在你的肩膀，默认了你说的话。或许忘掉一段感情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开启一段新的感情。这个不忠贞的想法，怕是被菩萨听见。年久失修的秋千断了，我2背重重摔在地上，把我的未来摔断了。我从人人追捧的村花，变成了一个无能的蹩脚婆。不久后，你考上大学，那年头，村里出个大学生比祠堂祭祖还热闹，而瘸腿的我成了功德碑下的阴影。因为是村里第一个大学生，全村人送行这天，我远远在背后望着你。
看着即将奔赴大学的你，蹩脚的腿仿佛在提醒我们已是两个世界的人。你说毕业后回来接我，我听到后并不开心。这一幕似曾相识，我听到的是另一个无法兑现的承诺。于是我跟你约定，你连着给我写3封信，我都没回，你就别再想着我了。那我回信。不久后，你给我寄来第一封信，你跟我分享大学里的新鲜事。我不经意扬起嘴角的微笑。从此我枯燥的农村生活多了一件事，就是每天到村口等待你的信。每次没有收到信时，我还特意走出村口确认。真的没有吗？日子久了，我时常在想你，你心里的天安门月亮越照得清我这条瘸腿上的泥。从前荡秋千的暖儿敢追着戏班子跑30里，现在的暖儿连村口石桥都不敢走，生怕听见背后说瘸子还做梦。不知为何，从那次开始，我就再也没收到过你的信。你让我的心再次裂开了。时间一年一年的过去，这天我收到你寄过来的皮鞋，这是我称今最想要的皮鞋。那时我本想让我父亲给我买一双皮鞋，可是家里穷，我又经常去剧团排练，不帮忙干农活，父亲反手就打了我一巴掌。当时我委屈的说不出话，那时候你就承诺以后赚钱了就给我买一双，我没当真。这双心心念想的皮鞋5年后才到我手里。曾经我是被争先追求的女神，现在沦为被怜悯的瘸子。残疾后的我失去劳动能力，我的日子也开始过得力不从心。小时候最讨厌的哑巴，却经常把家里所有鸭蛋都拿给我补身体。他对我很好，哑巴无法甜言蜜语，反而让我不必再承受承诺落空的焦虑。我将婚姻视为完成任务，于是我嫁给了他。从少女到农妇，这一晚我彻底认清了现实。10年一晃而过，我成为在村里背猪草的村妇。直到这天，暖，是我是景和。我还不知道你是景和，我早就认出你了。村里传开了曹老师养只鸭子的事情，2年都没搞定，却被你一句话搞定了，镇长都要给你敬酒。阶层的差距让我不敢直视你的眼睛跟你说话。你心虚地问我过得好吗？我不知道什么是好。好？啥叫好？有吃有穿，有孩子有丈夫，除了腿瘸，什么都不缺。浑身上下都不疼，算好吗？不知道你们城里人啥叫好？你问我恨不恨你，我没有直接回答，反而怪起老天爷才可恨。这么久不下雨，庄稼都要死掉了，我终是被现实磨平棱角。我自顾自地走了，嘴上客气地邀请你到家里聚聚，只是没想到你真的来了。哑巴见了你，10年砍柴的驼背第一次绷直。10年不见，哑巴没有热情相迎，只有浓浓的敌意。我从楼上下来，尴尬的招呼，哑巴却把嘴里的糖拿出来，强硬地塞进我的嘴巴，显得有些尴尬。你以为哑巴对我不好，其实他只是在用最原始的方式表达，我是他的女人。哑巴知道我跟你分开后，他才有机会跟我在一起，他是怕你回来把我抢走。来，你不要这么拼命，你不是他对手，让他占上风就是了。所以用最笨拙的方式守护仅有的珍宝。后来我跟哑巴解释，你已经结婚了，还有2孩子，哑巴的敌意才渐渐消失。你不明白我为什么嫁给曾经最讨厌的人。我也想过找个好人家，于是去相亲，对方是售货员，看了我的照片，对我很满意，可见面相处后却从来不愿意跟我出门。在人力生产为核心的农村，漂亮脸蛋儿不如一双健全的腿，所以我就识趣的回来了。现在才发现哑巴对我无限好，在饭桌上哑巴拼命给你倒酒，展现他的热情。不一会儿哑巴就喝醉了，我跟你谈起小时候的糗事，我俩越聊越多，儿时回忆渐渐，2人不再拘束。就在这时候，闺女却把你当年送的皮鞋穿下来玩。你怎么这么能闹呢？给妈妈踩坏了。我夺过皮鞋，这双鞋子哑巴帮我留存至今，鞋子曾被我用红布包着，藏进嫁妆箱最底层。10年后，鞋子突然出现在女儿脚上，强行撕开我刻意封存的记忆。你临走时，哑巴突然告诉我，当年的信是他撕的。我没怨你。
你现在告诉我还有什么用？我跟哑巴去送你，你说以后有什么事情都可以找你，你还是以前的你。我也只是敷衍的点头罢了。就要分别时，哑巴却很激动的比划着。我明白他的意思，所以我一直把他往家里推。我爸让你带我和我妈走。哑巴想用自己的救赎换取我的幸福，但我已经不需要了。每个选择都是时代给的单选题，从向往远方的少女到认命的农妇。第一个是省城来的戏子，给我一面镜子，许我一个梦，转身就消失在锣鼓声中。第二个是青梅竹马的读书郎，说好金榜题名回来娶我，却让秋千摔碎了两人的未来，最后嫁给沉默的哑巴，在灶台与田地之间把少女的梦熬成了米汤。我走过的路正是千万乡村女性的缩影。